众所周知，宰相肚里能撑船这个典故出自北宋年间的宰相王安石，而他的政治对手司马光表示，你爱撑你撑，你撑航空母舰也不管你。司马光一向以温和谦逊正直的形象出现在历史上，他主编的《资治通鉴》更是成为后世皇帝的必备书籍。而司马光67岁当上宰相后，第一件事竟是翻出17年前的一桩旧案，把当年已经释放回家的女子又抓了回来，判处死刑，并立即执行。为什么他非要和一个乡下女子过不去？真实原因其实只是为争一口恶气。宋史中记载着这样一个案件，在当时的轰动只怕远超过清朝的杨乃武和小白菜一案。公元1068年正月，13岁的登州少女阿云正在为母亲守孝，没想到的是，贪财的叔叔以几担粮食的价格把她卖给一个叫韦大的老光棍。这个韦大好吃懒做，家徒四壁，并且长相非常丑陋。阿云得知后心想，这一去显然是羊入虎口，于是死活不同意。但他又不敢违背叔叔，于是阿云决定铤而走险，直接杀掉韦大。阿云选择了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趁着韦大熟睡的时候，拎着菜刀就冲到韦大的床前，一顿乱砍。被惊醒的韦大赶紧用胳膊去挡，毕竟阿云才13岁，别说杀人了，可能杀纸鸡都没杀过。力气小的阿云砍了10几刀也没砍中要害，只断了韦大一根手指。阿云一看到韦大被砍的浑身是血站了起来，就吓得逃了出去。由于是夜晚，韦大没看清楚是谁，于是就报官说有人要杀他。官府在四处排查后无法确定凶手，最后怀疑到阿云，想把阿云屈打成招，充作凶手结案。当官府抓到阿云后，还没等严刑逼供，没想到阿云却很爽快的就承认是他去砍杀韦大的，并且把动机什么的都交代得很清楚。最后官府以谋杀亲夫罪判处阿云死刑，秋后问斩。而当时死刑犯必须要层层上报审核，以防止误杀。当大理寺和审刑院接到案卷后认为，虽然阿云不是韦大的妻子，不属于谋杀亲夫，但有蓄意谋杀动机，所以维持原判。而登州知州徐遵却认为不应该判处死刑，他认为阿云有自首情节，应判处有期徒刑。由于几方意见争执不下，此案最终惊动了当时的皇帝宋神宗。宋神宗接到此案后也颇为头大，看似两边都有一些道理，于是让司马光和王安石这两个翰林院最有名望的学士来评判。当时北宋正处于西宁变法期间，朝堂的政治斗争也暗流涌动。司马光和王安石虽然都非常有才能，但站在不同的政治立场上却互不相让。王安石支持徐遵的有期徒刑判决，而当时宋神宗又是支持王安石变法的，所以最终判决免除阿云的死刑，改判有期徒刑。没过多久，北宋朝廷大赦天下，阿云被无罪释放。而支持维持原判阿云死刑的司马光这时也只好不作声，暗暗气恼。公元1085年，宋神宗去世，王安石的变法由于过于激进，并且触及了太多人的利益，被废除。继位的皇帝宋哲宗更是抵触王安石变法的，于是隐忍了17年的司马光终于登上宰相之位。而司马光上台后的第一件事就是下令重新审理此案，以谋杀罪判处已经回家嫁人生子的阿云死刑，并立即执行。17年前输掉争论的司马光终于赢了回来。其实阿云砍伤韦大，换成现代来看，也只能算是情节较轻的杀人未遂，最多只能判个3年以上10年以下的有期徒刑。根据上述不加刑的原则，对于已经生效的法律判决，任何人及其他机关均无权干预、重究、重审、改判或加刑。
可是最后由于皇帝介入，这个民间案件就变成了朝堂斗争的工具。阿云一个乡下女子，就这样成为封建礼教与官场政治斗争的牺牲品。后世对司马光的评价虽然非常高，他却为泄私愤，且竭力维护封建礼教，将业已领刑受罚的一个柔弱民女重新送上断头台。这件事也让人感叹，这位一代名相也并非完美，看来有些宰相肚子里是撑不了船的。